哈喽啊，我是宝贝猫。今天是多马版猫猫啊。OK， 4级的。想玩视频同款麻将的宝，可以点击左下角的竞技麻将，快来一起体验吧。哇，超级无敌漂亮的边章3条啊！希望你们也可以边章卡隆哭哭镜，好吧？好，摸了个炸弹叫胡了，正章的58万。哇，即叫即到，一张废牌都没有的哦。那正章摸10动码的，上家帮我看5动，中9个码，也就是每个人11张。好，第2把。那现在2筒跟6条靠张叫胡了。9万虽然碰了，但是我也打太快了，留着6万靠张好像也不错的。行，那就叫胡了。边3筒还有边7万，对家还碰了7万呢。边3筒，哇，这种边章狂进的感觉，谁不爱呢？中7个码的，第3把了。好漂亮的6筒啊！好漂亮啊！这里打4万是可以叫胡的，叫个7筒。但是呢，我当时没看出来，打出去了，我才发现自己打错了。我指着9筒跟他们说我蒙圈了。行，那我现在脱牌了，条子全飞呀。那如果刚刚叫7筒的话，现在也是可以脱6筒的。OK， 自摸了，可以，这个码已经比我平时多很多了。那就第4把了。不行不行，碰了也没用啊。还是没胡叫啊。牌都不给摸呀，10分的焦灼呀。OK， 终于叫胡了，正章36万。OK， 正章自摸。下家帮我看5动。
那是中9个码的。